这还是第一次来到你房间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以后可以常来。一直穿的湿衣服也不好，你换这个吧。谢谢。那你在这里换，我去外面等你。 你有点出息好不好？心跳那么快，再跳下去要休克了啦！怎么这么热？我出去喝个水好了。 我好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怎么了？我第一次听到你对我说这句话。 早。早。要不要再睡一会儿？嗯，我要等千曼醒来之前赶快回去。他们门都锁了。
你回去呢？一直在想哎，现在没有什么事比你重要的。你都不知道，之前你一直反反复复的，让我没有安全感。那一阵子我都一直做噩梦，都会梦到一下子说你很爱我，一下子又狠狠把我推开。对不起，我以后不会。以后我只会做好梦。不会再做噩梦了。